俗话说家和万事兴，夫妻双方想要幸福就要懂得平衡子数，要了解对方的脾气和性格，懂得什么时候退让，什么时候撒娇。当他发火的时候，知道躲避他的火气，化戾气为祥和，这是根本的夫妻相处之道。但是现实生活中有些人就不懂得夫妻相处之道，在性格和感情上都不合适，如果强行在一起，双方都比较痛苦。第一种，不知道宽容对方，对对方太过苛责。婚姻中因为有爱才有苛责，但是有宽容才有前途。如果夫妻之间总是疑神疑鬼，一点小小的伤害都承受不住，那么你们婚姻关系是不稳定的。生活本就是柴米油盐家常里短，如果你对这些都一一计较，对方犯一点错就不依不挠，那么夫妻双方都会感到疲累至极。生活总是有种不如意，很多时候我们要彼此宽容一些，看开一些，这样才能让彼此的感情更长久，婚姻更幸福。第二种，年龄差距太大的婚姻，为什么现实生活中老夫少妻很难长久，很少有修成正果的？因为老少恋多半是没有真爱的，大家各取所需，你要我的金钱地位，好的物质生活，我要你的青春和美貌。因为年龄的差异，这类夫妻太多存在着无法逾越的代沟，生活方式和行为习惯都各不相同，而且这类夫妻本身就不是因为爱而结合，所以婚后很容易猜忌对方。男人因为自己年龄方面的原因容易自卑，从而不放心自己年轻漂亮的老婆，当这种心理体现在你们生活中的时候，就会让你们双方很难交流沟通，长此以往，误解和猜忌在所难免。第三种，夫妻双方有不良嗜好，夫妻双方均有不良嗜好，比如酗酒、赌博、玩物丧志，这样的两个人走在一起，又怎能有很好的价值观、人生观？这些不良嗜好对婚姻的威胁非常大，重则导致倾家荡产，而且不良嗜好染上瘾而戒除难，有不良嗜好的夫妻很难扶持走到最后。第四种，家庭暴力，家暴的婚姻没有必要维持下去，不管是男方家暴还是女方家暴，都会给家庭的成员带来威胁，对精神的摧残都是巨大的。就比如丈夫经常用家庭暴力对待妻子，孩子在一旁哭泣不停，这时的孩子内心是高度紧张和恐惧的，长此以往在心里就形成了对婚姻充斥着暴力的阴影，极有可能导致孩子长大后对婚姻产生厌恶感。而且一些男孩子长大成人后虐待女性的可能性要比其他人大很多，希望每个家庭远离暴力，家庭和睦，也希望每个男人少点暴力倾向，多给妻子孩子关怀和爱。